哇，这大萝卜！假如开局100块，野外生活100天。早上好，哥哥姐姐们，今天是第33天。昨天晚上队长把所有的梨子都熬成了梨膏。这几天我的队伍都非常的辛苦，所以今天我去把鱼笼收一下，然后看一下昨天那个捕鱼机关里面有什么。因为这个路程比较远啊，我带了几个梨，然后还有梨膏水，主要就是怕迷路啊，有点远，也不知道得走多久。希望今天能有个好的收获，好好吃一顿。应该就是这个方向，方向没错，往上翻过那个竹林，往下再走，就可以到了，就可以到那个溪流，就是那里了。哦，终于到了，就在那里。过那河就是了。啊，收鱼轮，吃饱了。这个是空的，不是吧，阿神？跑这么远，一个虾米。哦，我现在两眼发昏。哎，我不是叫你，你看，闻着味儿就来了，这家伙。不是听到这个声音，是我平时教厨子喂他们的声音。哦，可以了，节约一点，吃一点。很慢的。那我们现在呢是在吃我们50天以后的干粮啊，所以我真的迫不得已，我真的不愿意拿出来，知道吗？我靠，你还吹一下，有没有可能把烟吹跑？不可能。大的。不到迫不得已，我真的不愿意拿出来。但是这回我们实在是没盐了，很累，这很明显就是拖盐的一种初期的症状。这里面我刚好放了一些盐，拿出来补一下吧，要不然干不了活。现在上山去找东西吃，之前我踩过点了，我们直接去开挖，好吧？走。本葛，这是本葛，但是藤不大，不知道能不能出货了，看一下，挖一下看。把它拉下来。那下来。哦，对，我要挖葛根虫。哦，有的已经跑掉了，这个上面的已经跑掉了。哦，还有上面有一个小的葛根虫，这里面就是长的葛根虫的，里面有那些已经跑掉了。这里还有一个小包，哦，小包也跑掉了呢，都裂开了，那就是没有了。找根吧，我们直接挖葛根吧。
我去，这么粗啊！这么粗啊！被虫咬的那么多洞了。这个就不挖了。这个太小了，你看，如果是粉葛的话，它这里早就出粉了，早就出了。这里这么粗的根，它早就出了。葛根有3大类，一个呢是苦葛，一个呢是柴葛，一个是粉葛。那一般就是只有粉葛呢才会出粉的，柴葛一般是不出粉的。苦葛的话呢还有毒，所以的话我们的目标呢是粉葛。葛根虫呢，其实就是天牛的幼虫，这个是它成虫了，但呢已经是成虫了，不能吃了，挂在里面了，全跑了，已经全部跑了，可惜了，要不然这个产虫能力强啊，这根啊，可惜了，来晚了，走吧。刚才连续挖了几个，全部都是柴葛，没有粉葛。还是什么情况不知道，反正烂了呢，都烂了。往下挖挖看，这个才是粉葛，看到没有啊？有明显的这个肥大的那个根茎块，这个才是粉葛，有明显的，但是这个很瘦啊，这个特别瘦，因为被什么东西给咬住了。这个有大，这个是只是其中的一个旁系的须根而已，这里面也可以往下挖，这里。你明显可以感觉到它有点肥大，就对了。哇，还折断了！哇，满满的淀粉，看到没有？肉眼可见的淀粉，看到没有？嗯，啊，可以。这个皮的也是有粉的，看到没有？你嚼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一种，怎么无法描述啊？反正呢，你能感觉到它是可以吃的东西。完了之后，里面它是可以嚼，像吃甘蔗一样的东西。最好是烤，是熟的话呢，它就不会那么苦了。看到没有？好苦，一定要吃熟的，要不然这样吃太苦了。哇塞，这么大一根葛根，从这个大树根下边穿过去的，天哪！只能慢慢一点一点的挖。好心疼啊，还断了这一下。哇，这大萝卜，还有意外收获，小可爱在里面。哇塞，这天牛肉虫真爽啊！来，白白胖胖，哇塞，真舒服。哇，这个大，这个肥。蛋白质收获。烤这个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烤那个虫子吃。然后呢，我们得放火里烤，整里头，跟烧一样。哇，烤的金黄金黄的，特别漂亮啊！一看就是特别香脆的那种。
哇塞！先尝个鲜，先尝个鲜，然后那个后面我们抽时间专门去搞，好吧？搞多一点。一人一条。你们那个更比这个好吃，我实话跟你们讲，虽然这个大，但是呢那个更香。对，我这个脆脆的。爽不爽？像吃那个小饼干一样，然后粉粉的，高级蛋白质啊！我得分3口吃，哎，烦死了。烤红薯的味道。有点回甘，还是不能这样吃。这样吃一个是浪费，第二个呢又感觉不到那种很直接的那种进补的那种感觉。我们搞多一点，然后呢把里面淀粉提出来吧，做可根粉吧。